苦苦的照顾了家庭。那我们知道，从小妈妈的责骂就是一种关怀啊，那妈妈的叨念其实就是一种挂念啊。自从成为妈妈以后，这个举手投足之间没有一天不盼望自己的孩子能够平安健康哈。那所有的付出，即使您没有生养哈的女性，也都是为了家庭跟家人哈孩子哈。所以在这个季节虽然刚过哈，刚过两天哈，那我们呢还是呢美商环球呢凯莉呢公司还是祝全天下的妈妈能够哈借由我们的产品逆转青春哈健康长寿好。好大家可以看到天下的妈妈都是一样，不管你是多么剽悍的这个狮子老虎，到了这个当妈妈的时候啊，都是呵护着自己的宝贝的。这个 这些图温迪觉得很有意思，意义也非常深远。不管是企鹅，你看这个企鹅的小孩子，他会全部都围起来，让他们不要受寒受冻，不要被外来的攻击。小鸟两个羽翼张开，这个鸟也是护着自己的孩子。大象啦，这个地鼠啊，这个松鼠啦，都是这样的，妈妈都是一样的哈。所以呢，再次的哈，代表凯利环球向天下的母亲哈致意致敬哈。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呢，会有这几个大部分哈，有六个大部分来探讨哈。那就女性衰老的原因哈，再来更年期，还有这些更年期的综合症哈，也叫做更年期症候群，还有妇女要怎么样保健哈，这是第四个单元，是我们比较重要的地方要怎么保健哈？再来雌激素哈，如果缺乏会引起哪一些广泛性的问题哈？那你如何能够在更年期呢？荷尔蒙源源不断，那养成10个习惯哈，就可以帮你哈度过难关哈。那我们10月18号是世界公定的这个世界更年期关怀日哈，也就是说这个有49个国家一起参与这个更年期关怀日哈，推动一些哈。卫生教育哈，一些更年期的保健活动哈，去宣导哈，重视我们中老年妇女的健康哈，不仅仅只有妈妈哈，现在不婚的人越来越多哈，那你中老年以后呢，为家庭付出的女性哈，在我们的家庭的这个成员当中呢，占了重要的角色和地位，所以我们必须要好好的关怀这个议题哈。好，我们第一个议题就是女性为什么容易衰老哈，那女性呢，容易衰老的原因呢？这有这个几个哈，几个归纳的这个重点，主要就是说年轻的时候过于劳累，所以呢，透过了这个年轻的这个本钱呢，就觉得自己没什么，没有关系，那尽量的努力的啦，一直的那个在工作上面超时哈，那很多女性的衰老速度跟那个年龄呢，常常不成比例哈。即使是有的人年纪还没到，可是好像是老起来放这样哈，这样也不大好。所以同样的女性有一些显得比较老，那这些行为都是因为资本透支了哈，就是你的这个本钱透支了，或者是你饮食结构不合理哈。所以像这个高油高糖哈、腌制类的就应该少吃，或者是经常这个外食哈，像素食店的这个产品哈，我们应该要有选择性的吃，也要少去接触哈。这个高油、高糖、高盐也会引起三高。第四个就是没有选用合适的保健品或护肤品，甚至就是不保养哈，没有这个保养的观念哈，就老得比较快，或者是没有缺乏运动哈。运动可以产生很多激素哈，一起协调，让我们的这个老化速度变慢。但是如果你没有运动的话，那大家会讲啊，妈妈有啊，每天都要运动哈。那大家要了解，劳动跟运动是不一样的。运动是要有氧，让细胞得到养分；劳动只是会产生氧在哈，氧在就是乳酸堆积啊，那就是不一样的。那第六个就是没有认真对待更年期，觉得这是一个老化的过程，没有关系，每个人都这样哈，没有重要去看待它呢。这个就是跟理财一样哈，你不理财，财不理你的意思哈。你不认真保养，那个保养这个细胞也不会有善待你的，那就是这个衰老的几个原因哈。所以大家对号入座，看看你是哪一个哈，要多从这方面去注意哈。再来，我们谈到什么是更年期哈。既然今天要讲更年期的保健哈，妇女保健，那什么是更年期哈？那比较简单的说法就是，卵巢的功能从正常可以排卵到不具排卵的这个过渡时期哈。也就是说，你的月经不来了哈，也就是我们中老年人哈，中年人迈向老年的这个一个时期。那由于这个内分泌的这机能逐渐衰退，尤其是这个卵巢女性荷尔蒙哈分泌降低了，就引起了一连串的失衡哈。同时，你对外在的这个疾病的抵抗力啦，或者是说你环境的适应力啊，也都失调了一种反应，大概是从45到55岁这中间哈，那就是这个更年期的这段时间哈。然后那个月经的次数也渐渐减少，甚至变得不规则哈。有的人还就是
本来三五天该结束了哈，滴滴答答一个月也有哈，在这个就是更年期发生了哈，那它会引起很多不适的症状哈，比较典型的一些症状我们哈等一下介绍，像热潮红啦、心悸啦哈，或者是说关节这个或者是关节卡卡的啦，或者生殖泌尿道萎缩等等哈，这些都可能。那其实呢？不是说45岁一到那你就更年期了，其实40岁的时候我们卵巢机能就下降了，甚至有些家族更早，他在35岁的时候卵巢机能开始走 下坡，也就是说你在停经之前的3到5年，通常呢就是通常就会引起了这个现象。好，再来呢，我们既然要讲到这个更年期呢，我们再讲一下我们这个卵巢既然分泌了这个女性荷尔蒙，对我们女性这么重要，那它到底有什么功能？它主要两个功能，一个是制造卵细胞，就是卵子，一个是这个分泌女性荷尔蒙。那左右两边各有一个，大概就你的拇指这么般的大小，那形状就像葡萄。那这个 两个葡萄的这个东西呢，这个葡萄的东西呢，那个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呢，占了非常重要的这个地位哈。你是否能够有青春苗条的身材，是否有活力哈，是否有这个那个年轻的这个朝气呢，完全看你的女性荷尔蒙发挥的功能如何哈。那通常呢，我们有30年左右的好时光哈，那40岁开始的时候啊，我们就逐渐开始衰退哈。那 95% 的女性哈，在55岁之前就会停经了。好，那卵巢功能早衰其实不是只有停经，像环境污染啊、病毒或细菌感染，或者是生活有压力啊，或者是说卵巢有疾病呢，或者是说比较高龄才生第一胎，还是说没有哺乳的，或者是出经比较早的，或者是说盲目减肥的，所以各位知道有些人盲目减肥，你脂肪不够的话，你会影响女性荷尔蒙这个分泌，那你卵巢会早衰，产生那个多囊性卵巢的，有的没有，有没有？有些人是这样，有些年轻的女性，或者是有免疫疾病的，那接受二手烟的，或是说你长期穿紧身衣裤的，或是经常熬夜，都会引起这个卵巢功能衰退。那为什么长期穿紧身衣裤的，像我们早期的时候，在温迪那个年代，有些人减肥，他用那个军人的 S 腰带，有没有？竖着腰，想要这个腰不要一直长，不要让脂肪堆积在腰，那其实这个是很危险的，因为我们的这个腰部的地方哈，生殖器官，那你把它竖着的时候，它等于是说它没有办法长大哈，就像我们以前古时候的女性裹小脚一样，它没办法长大，它当然没有办法成熟，没有办法成熟就不能分泌女性荷尔蒙，所以这很危险哈。那刚刚讲到我们卵巢两个功能，一个制造卵细胞，一个分泌荷尔蒙。那卵子呢，我们也来科普一下哈，它大概肉眼哈，它是身体里面最大的这个细胞哈，直径大概 18到25 mm 哈。那就这个是眼睛可以肉眼看到的。那在左右两边呢，不一定好规则的这个排卵，好看哪一个成熟，哪一个先排卵。那一般来讲的话，我们的卵里面有400到500颗的卵会被排出来，也就是说你大概一生排400颗的卵，好，一个月不定排一次，有的时候一个月排两次，有没有？有人双胞胎就这样子哈。那呢，12岁左右就开始出经。那到了这个45岁开始就要面临这个绝经，等于是说更年期哈，就是月经没有了哈，也叫绝经。那所以呢，我们女性有一个最佳的这个备孕期，就是这7年哈，23岁到30岁，好，这是最好的，我们卵子最完美哈，最漂亮的这个时候。那这个8年不是7年哈，那也就是说，你假如每个月都排一个卵的话，也就有96个月。但是呢，我们会有一半以上哈，将近50颗的卵哈，不会被利用到，因为我们有时候应酬啦，工作啦，或者是说事情，家里有事情啦，这个心理的压力啦，大概有一半都会被流逝掉哈。所以呢，我们只有等于是说有一半的机会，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哈，那我们自己有孩子的家庭啊，这小孩哈是多么珍贵哈。那我们有卵子，如果它被排出来哈，那最好的一个。最好的最有效力的就是12个小时到30个小时之内，你排卵的时候，这个是活力最好的哈。如果在这个时候受精的话，这孩子会比较聪明一点哈。按照理论来讲，那他的存活时间大概1到2天哈。那个受精能力他这也讲了，你看哈，24小时内更强哈。所以呢，这个卵子呢，假如说你算好了要生孩子的话，那你有这个时间去受孕的时候呢，那你就要把握这个时候哈。既然要受孕，就要生一个很这个优质的孩子。那这里因为提到卵子，我们也提到精子哈，精子哈，它
孩子，如果他射精以后大概是在体外是一个小时，好，他大概就精子就死掉了哈。但如果是进入到女性体内的话，哈，他可以活3到7天。那因此啊，如果说性行为过后哈，几天才排卵的话，这种情况也可以受孕的哈。所以你看这个右边这个图啊，这个卵子啊，你肉眼大概就可以看到这大小哈。那精子呢，它进入卵子的时候，它尾巴都会断掉，这个尾巴都是蛋白质哈，它会营养我们这个卵子的外面哈，供给我们这个营养。所以爸爸跟妈妈都是很辛苦的，因为他们哈都有各出一半的自己的这个基因来让我们今天哈养到现在哈。那第二个功能就是雌激素的分泌啊，卵巢雌激素的分泌哈。那雌激素哈其实是无所不在的，好，那任何进入是谁在调控这个雌激素呢？好，就是说我们大脑的这个下丘丘脑下垂体受到刺激以后，好就会下达指令给卵巢，那卵巢就开始分泌这个雌激素哈，形成这个第二性征跟那个月经的循环哈，为这个怀孕做好准备。那这个雌激素呢，影响了身体的各个部位哈，譬如说脑部啦、中枢神经系统、血管啦、脂肪啦、脂质的代谢、臀部哈，还有尤其是阴道上皮组织的这个增厚有弹性，帮助分泌物等等哈。然后还有骨骼系统，还有皮肤，哈，还有这个乳房，哈，等等的，哈。所以如果我们缺乏雌激素，大家可想而知，既然它是无所不在，哈，既然雌激素影响女性的一生无所不在，那如果这些都没有的时候，那不是表示这些地方全部都会影响吗？哈，这就不难了解，哈。再来，哈，卵巢到了，有分泌这个，有制造卵子分泌这个女性荷尔蒙，再来就是到后来它会变停经哈。那停经就是说你最后一次月经一年之内，哈，你就来了这一次以后，这一年之内都没有再来，我们就叫做停经。那这个停经呢，不一定会出现在年长的女性的身上，像卵巢切除啦，哈，或者是说，卵巢有疾病，你也可能会提早哈出现这个类似更年期的状况，好，像这种的人呢，你也要提早好好的补充啊，保养你的女性荷尔蒙，不然我们身为女性，结果不像女性，还到处身体都有毛病，那这是不是很枉费我们来世上这一遭哈？那既然有毛病，没有关系，不能把它摆着不管哈，就是只要调理就可以了哈。那非常有幸，就是认识了凯利环球的这套哈，国际性认证的产品哈。等一下后面我们再来介绍哈。所以呢，我们这个你看哈，这个右边有个图，就是说你这个有没有热潮红、头痛啊、情绪起伏，这个都是进入更年期的状况哈。那至于停经哈，卵巢早衰。它有很多的原因呢、比较主要的几个原因哈、就是压力大，或是生活作息不好，或是吃的太多，这个不健康的油炸加工食品，好，或者是我们曾经于单元课程里面有讲到这个环境荷尔蒙哈，环境荷尔蒙的这个影响啊，也会出现早衰哈。那另外呢，曾经开过刀的哈，这个年轻的女性也可能出现了卵巢早衰的这个哈，那大家就是可以留意一下自己的身体状况。好，再来我们讲到更年期症候群哈，这个也叫更年期综合症。那我们把更年期的症候群分成3个时期哈来讲哈，大家就可以比较了解。你假如说，但这个年龄只能做一个参考，因为每个人体质不一样。那是15岁到50岁呢，我们都初期，那中期大概是50岁哈到55岁，这个大概5年的时间，好，那这个长期的55岁以后就属于长期，一直到终老哈。那像哈初期比较重要的一些典型症状就是热潮红哈和夜间盗汗这个哈，当然还有失眠、焦虑啦、注意力不集中啦哈，或是性欲降低，或者是有时候你的感觉乳房或性器官的外面会疼痛哈，这个也是神经传导的很奇怪的一个女性荷尔蒙不足，它就会这样子哈。那我想哈，大家应该过了50岁以后的女性哈，应该很有感哈，很有感这个现在讲的这个突然之间哈，脸啊、脖子啊、哈胸口啊，突然一阵热啊热，你像我们哈有一个伙伴的先生很可爱，他就按你热潮红，我开冷气哈，其实没有用哈，你就是开到0度哈，他把冷气开降到19度最低了，哎，怎么还流汗？其实不是这样哈，你有时候睡着，整个那个床单全部都是湿的啊，这个是血管收缩的原因哈。有的人吃热潮红反而会畏寒，你开冷气给他吹，他反而更冷哈，这是一种生理现象，他是没有办法控制的哈，所以要靠保养。那中期呢，比较容易出现的是尿失禁哈，有些人提重物啦，
大笑啦，甚至啊走楼梯啊，只要运用到这个下半身的肌肉的时候，他还会尿失禁，哈、啊，还会这个漏尿，哈、啊。那阴道干涩呢，啊，就会造成这个生殖泌尿道的症状，哈、啊。那这个呢，如果有阴道干涩，我们就可以断定它是干燥症，哈、啊。但是哈、啊，如果有其他的，譬如说干眼症这些，还不见得是哈、啊，要有阴道的这个干涩，哈、啊，然后才有这种干燥症，因为干燥症它也是一种。诊断的病名哈，好，再来第二，这个中期比较典型的就是生殖泌尿道的症状以外呢，还有关节活动哈困难，就会有退化性关节炎，还有干眼症啊、黄斑部病变啊、飞蚊症、老花哈，这三个是比较中期重要的。那长期呢，就骨质疏松哈、心血管疾病，还有失忆哈、这个痴呆等等哈。好，那我们来讲一下哈，我们来讲一下刚刚我们跟黄色的那张的那个刚刚。初期、中期、晚期，它有黄色的部分、啊、问题是挑几个比较重要的、啊、像、啊、这个热潮红、啊、或盗汗或头痛或是比较虚弱，这个、啊、都是属于血管运动性的症状，它一收一疏的这个 当中它没有办法很好的协调、啊、所以你就是额头、颈部、胸部就突然间 一股莫名的热感，然后大量流汗，尤其在夜间更容易。那这个呢怎么办？喝清气水最快哈。这个是喝这个，如果你针对热潮红，喝清气水最快哈。有个伙伴他就这样子啊，他怎么开冷气没有用？我说哈，你喝几杯？他说早中晚哈，睡前你不是这样讲吗？我说这样讲没错，但你有没有效？没效，那就是量不够哈，你加量哈。后来这个伙伴我请他喝到八杯，症状完全没有哈，而且很神奇的是，他被他停薪了嘛，然后他已经三个月没来，结果他第四个月月经又来了哈，那表示说可能不会一直再来，但是呢表示为什么你会还会再来的，就表示说那症状改善了嘛，就是这个产品对你有效、哦、所以呢这个也是雌激素缺乏最初期的典型症状、哦、再来中期呢比较典型的就是生殖泌尿道，这是两个系统、哦、生殖系统跟泌尿道系统，它都出现了这个状况、哦、那是因为我们生殖道跟那个泌尿道它都有这个黏膜，那这个胶原蛋白减少了、哦、那胶原蛋白减少了以后呢我们的这个组织器官这个上皮细胞也变薄了，然后就阴道缺乏弹性，那有干涩，甚至夫妻行为的时候它会疼痛、哦、那频尿了、漏尿、急尿呢就会一直发生，那一直去尿尿有时候如果没有处理好的时候，它这个尿道的这个抵抗力弱了嘛、哦、那它就造成这个膀胱泌尿道感染。因为我们知道、啊、大肠杆菌在我们身体里面是本来就存在的、啊、它就是说它是一种伺机杆菌。什么叫伺机杆菌？就是说你身体很好的时候它帮助你运作，帮助肠胃道消化，帮助你维持所有的、这个黏膜的 pH 值的酸碱度，但是你一旦比较弱的时候呢，它就攻击你，这个叫伺机杆菌，有点像小偷、啊、你家没人就冲进来，你家有人它就躲在那里、啊、所以、啊、这个尿失禁的状况呢，就合并有时候有血尿，那这个很痛苦的。那临床上常看到因为妈妈她有时候对这方面的知识缺乏，然后还一方面就是说，因为我们华人世界那种传统的观念，就觉得哎，这个要去给医生看，很不好意思、啊、已经血尿到、啊、搞这个发烧，然后这个疼痛很严重、啊、经常会在这个看到年纪长的妈妈会这样，这是非常非常痛苦的、啊、所以、啊不要难以启齿这种事情哈，现在这个科技发达，然后观念也开了，所以就不要这种哈，尤其是我们要关心一下老母亲哈，有没有这种状况哈。那如果停经以后呢，也会发生除了有这种感染，也会有一些疾病啊，好像那个低激素的雌激素的症啊哈，低雌激素血症啊，或是尿道症候群、泌尿道感染或尿失禁哈。那这个刚刚那个讲的那个是生殖系统的，那泌尿道系统它会怎么样？它就反复感染。哦、那是想尿尿不出来、哦、或是尿尿都会痛、哦、那个其实尿道炎其实是很痛苦，你尿到最后一滴尿的时候它会有像刀割的感觉，那为什么他们不敢尿？其实频尿想尿又不敢尿，为什么？一尿到最后好像刀子再割一下这样子、哦、会很痛很痛的、哦、那常见的生殖泌尿道的这些疾病呢，包括在这个外部疼，这个阴部的疼痛，外部的皮肤哈，松弛干涩哈，这个性行为疼痛啦，或者是痒啦，红肿热痛等等发炎的反应都有哈。那所以呢，这下面有提到哈，刚刚我有讲到，一定要有阴道干燥才能够诊断为干燥症啊。如果说只是这个口干、眼干或关节疼痛，不见得是干燥症引起的哈。所以因为这个。有研究的报告，你如果吃这个荷尔蒙超过五年比较容易有癌变的倾向，所以因此如果说你刚开始发现更年期的时候，是不建议你开始就去
找荷尔蒙治疗，因为你如果挂妇科的话，医生一定会西医的疗法，他也没有错，他就开这个荷尔蒙给你吃，但是 吃太久太年轻就开始吃的话，其实对我们的身体是不是有好的影响。但是如果是急性期真的很难过，痛到这个发炎又血尿又怎么样的，你可以先吃一个月。那因为吃荷尔蒙吃太久，除了五年以上有癌变的这个疑虑，那也有恶心呕吐头晕，或者是乳房肿胀，甚至胆如果你胆道本来就有问题或者有结石的话，我是比较不建议吃，因为胆疾病 的妇女她吃这个荷尔蒙制剂的时候，她的这个 胆的毛病会更加重，那这个是研究报告会多 2.5 倍，那子宫内膜癌乳房癌的几率也会多了4-5倍以上。再来呢，有一个卡关的，这个也是中期发生的雌激素缺乏，就是这个退化性的关节炎，这个呢65岁以上 50% 都有。那退化性关节炎女生比男生高出10倍，那这个也是 一种磨损，一种磨损使得这个软骨老化，或者是说你失去荷尔蒙的保护的时候，那个脂肪堆积不正常，然后它引起的肥胖也会造成这样子。那真正退化性关节炎如果是老年性的话，是退化的话，不是因为其他疾病引起的话，其实它不是因为有发炎，它是因为软骨持续的病变产生的。所以这个名词它让人家觉得说，哎，是不是老了以后这个关节就会发炎，不是啊，它是因为关节软骨病变。那病变你会想，哎，可能是磨损，其实磨损只是其中一个原因，是其实比较多的原因是我们的软骨呢边缘呢长了不要的东西，它就会长在这个边缘，长了一些多的软骨卡在那边。那你本来是膝关节是要弯曲的，但是它长了多长了一些，即使是 0.1 的东西你都会觉得卡卡的，那你运动起来就会痛。那尤其是发生在承载体重的这个像膝关节啦、手指的指尖关节啊，这个指尖末端这个就会比较容易发生。那大家可以看这个关节的这个图，它有切成两半。那那个面对荧幕的右边的这个它有一个锯齿状，有没有？它就是多长的一个肥厚囊，这个肥厚囊的软骨让你这边卡来卡去。那个冬天啊或者是湿冷的天气的时候呢，它就会特别痛，你要伸直的时候它就被卡来卡去。那当然不止这个原因，也有因为磨损太少，并没有长这一些，而是磨损太少，所以常常要去打玻尿酸嘛，有些你到医院的时候医生就跟你讲，你这个老化了，给你打玻尿酸。那其实呢，我们平常还没开始这么严重的时候呢，我们强化这个股四头肌是对膝盖最好的保护。那你可以老年人没有办法骑那个像我们的 U-bike 那种，你就可以骑在家里面骑固定的，那骑的还可以看电视那种，那你大概一天骑个15分钟到30分钟，那它上面有调整阻力的，你就把阻力调大一点，就好像自己在上坡慢慢的骑。那你如果过几个礼拜以后觉得哎，结果没有那么痛，就表示你的股四头肌被训练到有力气了。那右边这边有一个图，右边的最下面那个看 屁股有没有背面，它那个臀大肌一延伸过来是连着前面的股四头肌，所以当你骑脚踏车的时候，股四头肌跟臀大肌都会比较有力，连带着我们 下部的这个骨盆腔的肌肉有力的时候，你这个退化性关节也减少了，漏尿的情形也减少了，那也会强化阴道的这个黏膜的这个免疫系统。所以骑脚踏车其实对老年人的一个关节的运动你会不要觉得说，哎，我现在再痛我不能骑。其实如果你刚刚开始痛或者是刚刚在痛，你才要慢慢的骑。你要慢慢的去把它适应它。就像我们刷牙的时候，医生都会告诉你要刷到牙龈，那你就跟他讲刷牙龈会流血，牙刷是硬的，那你就是要让它刚开始流血，让它经过强硬的这段期间，过了这段期间你的牙龈就非常容易坚固了。你怎么刷它不会流血，那就会不容易得这个牙周病。那如果你一刷就流血，那个就是太脆弱了所以很多的跟人一样，很多的器官都是要经过磨练让它强壮以后它就会减少退化，减少感染，减少发病那如果是在医院 的治疗，它就是四个步骤一个是类固醇，因为你很痛嘛再来你没有那么痛就是非类固醇那再来就是葡萄糖胺，再来就是注射玻尿酸这是在我们在临床上的这样的运用那现在呢，如果你刚开始的话，这四个都不用你就跳到一的前面先吃保健品那退化性关节炎它是要保养的，它没有特效药，也不能快速的说哎，今天弄了以后明天好，不可能即使你打玻尿酸也要回去吸收一段时间而且玻尿酸的技术跟医生的这个打入的技术有关系玻尿酸注射的时候有时候打很痛因为如果医生技术没有很到位的话，没有打到这个关节将你
关节腔哈，打到软骨的时候，你是会痛很久的哈。但是这也都是不可避免的哈。好，我们刚刚讲到玻尿酸，很多人都去医院打。我们讲一下哈，玻尿酸它的这个对改善关节炎的一些机制哈，它透过这润滑这三个地方哈，啊，肠道啦、神经啦、关节哈。像肠道呢，它会给我们的这个TLR4 啊，这个什么东西呢？这个是一个肠道病原体的辨识分子哈。当你的身体有这个玻尿酸哈，那我们的产品里面哪个有啊？就紫檀奇嘛哈，我们叫做其实它正确的学名叫透明质酸哈，这个才是最正确的说法。好，那这个透明质酸呢进到肠胃道里面，它跟这个肠道的病原辨识系统呢，阻止它，就是因为它这个辨识系统，它会去找炎症发炎的地方结合，那结合以后要更发炎更痛，那它就会阻止它哈，来去跟它结合。好，那所以你说我们肠道是不是很重要？那你肠道要怎么吸收这个？你一定要这个底子好。那你如何底子好？你就是一定要吃益生菌，把它菌群菌素给它植进去，定植的完成，你才有这个效果。好，那再加上紫檀奇。好，那神经的方面呢？它可以减少痛觉。好，就是这个透明质酸可以这样。好，那再来对关节的话，它就会刺激我们产生软骨素和胶原蛋白。好，也就是说让你你胶原蛋白不是流失吗？软骨素也是磨损的嘛，那它可以让关节透明质酸可以让它去长出来哈。这么好的东西你看被我们遇到了，所以我们要不要去打哈，又自己要考虑看看，因为进入体腔的任何的治疗都是有危险性存在的哈。那最小的危险性是疼痛，那还有其他你看不到的危险性哈，所以我还是建议先用保健品比较好哈。再来我们中期还有一个很典型的症状就是眼睛哈，眼睛模糊了。那更年期如果你出现这三个状况，那你就是有老化的迹象了。比如说哈这个老花啦哈，干眼症、飞蚊症。那老花呢是最典型的哈，因为它我们的水晶体用久了以后，它会随着这个年龄渐渐的这个弹性变弱了哈，所以我们看远看近的这个焦距没有办法这个重叠哈，尤其是看近的哈，总要拿很远，那就形成老花哈。那如果说干眼的话，就是因为我们的这个泪腺分泌不足哈，引起干眼症哈。那到最后如果你都不去理它，它会变成慢性结膜炎，就变成一天到晚发炎哈，那就会痒会痛哈，会热热的。整个眼睛看东西都模糊，所以干眼症也不能不管的，点一些人工泪液，或者是呢直接吃我们的 SOD 这个 MMN 也是很快的，清气水。好，那再来这个飞蚊症，就是我们玻璃体退化，那是因为拉扯视网膜造成的一种玻璃体极限 极就是快速的这个剥离的一个现象，那就形成一种退化性的飞蚊症，就感觉上好多蚊子在飞。那就有这三个症状呢，就是你已经进入中年了哈，就是已经进入了这个更年期的中期了哈，所以呢这些呢这个症状这三个出现的时候不能不管它，你不管它这个本来是亚健康它就会变成呢真正的疾病产生了哈。那下面三个呢是疾病哈，如果上面你都不管，那你就会最后会变成黄斑部的这个视力的这个病变哈。那这个黄斑部病变是我们视力衰退很主要的一个原因哦。那黄斑部呢就是在眼睛的这个视网膜上面，那视网膜就像眼睛的这个照相机的底片，那黄斑部就在这个照相机底片的上面，也是而且是视觉最敏感的地方，那它是用来哈形成这个这个物像哈，形成这个物像和这个视觉的物体的中心的一个很重要一个部位哈，这个黄斑部哈。所以这个病变呢通常会发生在50岁以上哈，是视力的这个杀手啊。你如果不想要这个老花、干眼、飞蚊变成黄斑部哈严重的病变，你就要重视它。好，那再来也你再不重视呢，青光眼、白内障都一起来了哈。那因为这个白内障呢，是因为呢这个水晶体它吸收我们平常照射日光呢，或者是说你即使很少照射，你也会吸收一些紫外线，加上年龄渐长，水晶体就会蛋白质它就会变性哈，模糊啊，这很容易了解的道理啊。你把一颗蛋打到那个锅子里面热的以后，那个蛋白不是慢慢变成硬的吗？就像你煎蛋一样哈，因为眼睛也在太阳光底下哈，当然没那么严重，我这样比喻是大家比较容易了解。那
值得在意的就是说，青光眼跟白内障哈，就是难兄难弟。你一旦白内障的时候，你眼压增加了，因为硬硬的嘛，那个水晶体变硬了，那你的这个眼压增加，你就很容易青光眼哈。所以有老花、有干眼、有飞蚊症的哈，一定要重视它哈。那等一下我们会说怎么保健、怎么吃哈。再来哈，长期就造成了一个骨质疏松的状况。55岁以上哈，如果说你刚开始只是膝盖酸痛，你如果都不注意它，你就会骨质疏松哈，跌倒骨头就断掉了。好，那我们骨组织啊，本来它就是一种活的组织啊，它里面有两种比较重要的细胞，一个是破骨细胞跟造骨细胞包哈。那破骨细胞我们也叫蚀骨细胞。那破骨细胞呢，它就是把我们那个旧的不要的老旧的骨头的哈，或者是骨废物呢，把它清除，它把它破坏掉。那造骨细胞呢，看到破骨细胞破坏掉这个地方的时候，它就在这个地方长出新的哈骨组织哈。那我们一般人呢？好，这个就是我们骨头的新陈代谢的一个正常的一个状况。那一般人呢，我们就是一生当中都在进行这个活动，那这种活动呢，我们叫重塑活动，它是有一个医学名词的，破骨细胞跟这个造骨细胞呢，它是一个重塑的这个活动，那因为这个肌转摄入很多，所以我以比较简单的方式让大家了解就可以了，那我们这个骨质疏松的患者呢，他就是在这个造骨细胞跟这个破骨细胞的这个破坏旧骨的速度呢不一致，使得我们的骨质的总量难以维持，那你就会造成骨质疏松这样大家应该了解为什么会骨质疏松。那但是总归还是因为没有雌激素，所以它的破骨细胞跟造骨细胞它的这个步调不一致，它没有办法这个好像我上游做好的产品给你包装，你不包装，那怎么送到这个会员家的那种意思哈？你不包装，那就收不到，我们就收不到货这样的意思哈。那主要就是说，会侵犯的脊椎骨、肋骨啦，大腿骨啦，尤其是大腿骨骨折常见嘛。那如果说摔倒，老人家在浴室摔倒，常常要换那个髋关节，人工髋关节，就是这个原因哈。还有这个前臂这个桡骨、尺骨摔倒了以后，或者是怎么样，这个就断掉了，常常要打骨钉或是手腕的骨关节也常常有这种沉重的地方会骨质疏松。那补充钙质、维他命 D、益生菌，看好，这是医生讲的哈，一定要补充这个哈，钙质、维他命 D、益生菌，运动哈、减重都可以发生哈。那为什么要补充这个益生菌呢？大家都知道，你如果益生菌不够的话，你肠胃道没有办法合成这个维生素哈，而且呢，也没有办法让这个什么骨头里面的这个造骨细胞哈吸收钙质哈，所以我们就是要补充益生菌的最主要的用意在这里哈。那这个图大家可以看到骨质疏松，它这个就会一直佝偻的样子哈，身高也会缩水哈。那右边这边有写到哈，就是女性荷尔蒙如果缺少骨质啊，这个硬度会越来越疏松哈。那停经10年以上就有证明哈，比较容易骨质疏松，而且容易骨折。那预防的方法除了补充荷尔蒙、补充钙质哈、减重、运动都可以。那补充钙质的这一方面哈，平常我们一天大概要摄入1500毫克，那饮食中我们大概一天可以得到500毫克左右，但是呢还不够1000，对不对？所以你怎么吃都吃不够，所以还是要补充哈，这是骨质疏松。那再来呢，长期有个心脏血管的问题呢，这个也是雌激素改变以后就会体重增加，因为你的脂肪呢，雌激素没有办法帮你这个分解脂肪哈，所以美国有一个统计，就是说10年之内，通常更年期的女性会重10公斤左右哈，那每增加1公斤，我们的这个血压会上升2个毫米汞柱哈，所以呢就会常常让那个女性因为这个体重增加进入高血压，那一旦高血压呢，它又是这个心脏血管疾病的很重要的死亡原因之一哈，所以啊你只要更年期后的女性心脏病死亡率每5岁就会增加1倍，所以这个心脏血管的问题啊也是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啊，因为心脏血管要走人很快啊，有时候心肌梗塞一下子几秒钟的时间，那刚好黄金的3分钟没人在你身边那就是死于非命的哈，都是因为不了解，所以没有去保养。如果有保养的话，这些都可以避免哈。那像这个是台湾的资料哈，那更年期的女性呢，一年夺掉25000名左右的女性的生命哈，这是今年的资料。那在2016年的时候是24000多，4000出而已。那看看才几年的时间，6年的时间增加了将近1000名。那所以心脏血管疾病，我们号称隐形杀手，不仅仅只是更年期的女性其实任何一个
年龄层都是这样，现在这个新冠心脏血管疾病心肌梗塞突然走的年轻化的越来越多，因为有30岁的身体70岁的血管的年轻人不在少数，因为他觉得他自己年轻没有健康的需求，那但是要走的时候就是马上，为什么？因为我们吃的食物太精致，淀粉类太多，也会造成胆固醇堆积，所以我们要特别注意，假如呢有高血压，进入这个更年期有高血压，那心脏血管的风险就可以高达七成哦。那所以呢要维持我们的体重，虽然是雌激素缺少了，那容易长胖，那我们要靠透过其他的方法，吃保健品是其中一个，当然也是要运动，所以腰围超标或体重过重肥胖都是影响健康女性很重要的因素，尤其是心脏血管的疾病。那女性呢，那个最好不要超过30腰，就80公分左右，男性不要超过36腰，90公分左右。那避免的方法呢有五个方法，要这个健康饮食，三餐都要八分饱就好，不要吃到很饱很饱这样，然后规律的运动，也就是说一天大概30分钟啦，它一周就是150分钟，有流汗的稍微流汗这样就可以，中等度的活动，然后还有戒烟，一定要戒烟，不然心脏血管的疾病它最怕的就是有在抽烟，有在抽烟 你怎么样都会有一点，你如果已经有高血压怎么样都会有这个风险在的，还有定期筛检，还有正确的医生给你的药，不能说你吃了我们的保健品你就停掉，你可以间隔来吃，然后医生会告诉你，你最近量血压的这个记录很好哦，你可以减多少，所有的治疗都是以医师讲的治疗为主，我们所有的产品都不具疗效，只能辅助，再次提醒各位只能辅助。好，第七个比较这个长期的这个失忆症老年痴呆，这个也是经常 老年人最后都会进入这个时期，那美国心脏协会也有指出，如果你提早进入更年期你就会提早失智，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必须要特别注意的，因为失智以后真的是谁都不认得，那这个睡眠不足就是造成长期脑发炎的一个最重要的失智的原因，像英国的这个铁娘子这个柴切尔夫人，还有一个美国总统雷根吧，雷根总统，他们两个都是号称这个政治界的强人，然后一天都睡不到四个小时，他们那时候当时执政的时候都非常这个觉得很荣耀，就是在处理国政嘛，非常辛苦的付出，但是这两个强人呢都失智了，为什么？他们长期的这个脑部发炎睡眠不足那使得这个我们脑里面有一种贝塔类淀粉蛋白它沉积在脑部，它就会破坏我们的神经细胞然后导致我们的认知障碍。那现在老年痴呆它正确的名字叫老年认知障碍，只要医生写老年认知障碍你就是痴呆症了，就是失忆症了。所以呢这个就是脑部神经元出现的病变讯息处理障碍就会变成这个样子那失智症我们其实也有分别的，它有退化型的，有血管性的，也有一种是可逆性，就是还有机会就对了。所以如果家里面的像退化型的话，像阿兹海默症、巴金森氏症，走路很小碎步那一种又会跌倒了这个可能就是已经累积很长期了，如果你是一吃保健品要协助的话，那请给保健品时间有的伙伴吃了一个月怎么都没好你要想想看，他失智症不是这个一天两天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长期没有保养，那你要期待凯莉的产品马上给你成效那是难上加难，所以要给他时间像如果已经有这种的话，我是建议要半个月为一个基准点来做评判那血管性的话呢，他的失智症呢就是因为血管阻塞或这个有小中风这样子的话就占两成。那可逆性的话，如果你现在是可逆性的所谓的可逆性是谁？可能你我都有钥匙放在哪里怎么突然间刚刚拿着现在不见了那个遥控器在冰箱，还是上楼好几次要拿东西都忘了，要走上去又下来，又想到又上去又下来到底有没有关瓦斯？好像有又没有，这个就是可逆性的这怎么办？这最好的方式就赶快吃保健品不要到了退化性跟血管性的时候呢，你退化性太久有时候会造成血管性一起综合混合出现那你在可逆性的状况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开始好好的保养，好好的重视这个问题但是呢对于一些人呢，他也会有这种像这个维生素 B12 缺乏啦叶酸缺乏的啦，或是有一些梅毒啦、艾滋病水脑或者是神经喝酒酗酒的脑性病变的这些都有可能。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就是说有忧郁症的啦，或者是甲状腺功能低下的人这两个比较重要，就是说也会常常造成这个失忆的
以疾病来讲哈，这两个疾病呢，比很容易在晚年造成失忆。那这个呢，就更应该要补充哈。那我们有一个很好的产品哈，其实温迪每天都有在吃哈。大家觉得男力健是给男生吃的哈，男力健里面的 B2、B12 是不是 B6 哈、D3 钙片、锌哈、冬虫夏草啊，对老年的痴呆都很有帮助啊。你一天哈，女生一天吃一颗就好了哈。如果是男力健的话哈，这是长期比较。严重的最后的一个症状啊，再来我们第四个单元讲到如何改善这个我们这个更年期的这些哈什么刚刚初期、中期、长期的这些症状哈。热潮红的话哈，可以吃在饮食方面可以吃多吃那个豆浆哈，像豆类啦哈、纳豆啦哈、鱼卵这些哈都有这个天然的这个雌激素哈，中医提供的哈。这个是中国医药学院的中医提供的，他觉得这两个养生操呢能够活化胸腔内的经脉哈。然后达到这个哈、啊，这个热潮红、头痛、盗汗的这个虚弱的这个效果哈、啊。那第一个养生操，大家可以自己哈、啊，在电脑前面之后看哈、啊，就是像他这个图哈、啊，把手哈、啊、放在肚脐上面哈、啊，然后稍微用力的压着哈、啊，然后嘴巴呈一字形啊，一这样子哈、啊，然后向两边扩张。那你看到、啊、你这样一扩张的时候，你稍微用点力，你这个脖子的肌肉会稍微牵引到哈、啊，那你的那个胸那个。肩膀往外扩哈，然后吸气哈，这样就可以活化我们那个腹部的经脉哈，然后缓解胸闷、呼吸不顺哈，还有这个热潮红，让这个气血好通一点。然后第二个是缩放大腿的这个健康操哈，它就是用力站着哈，把这个大腿用力收缩再放松。那这个的效果就是说，它可以带动这个膝关节，促使腰肾和大腿的气血活络。那这样子的话，也比较不容易热潮红哈。还有更年期头痛啊，大家要特别注意哦。很多人头痛以为他血压高哦，其实是因为血管收缩放松、收缩放松，这个身体受不了哈，他会更年期头痛。如果说你年轻的时候就有偏头痛的习惯的话，那更年期头痛是无法避免的哈。那这个的话，我们凯利产品呢，你如果要吃我们凯利产品来调理，我们的方向主要是安神宁气哈，帮助我们的身体的这个心呢，啊，帮助阳气的上提哈，所以温阳助心气哈。那我们主要是在养肝、养肾、养肺哈，还有养心哈。那肝是排毒器官，肾也是排毒器官，心脏是我们的供血细胞，是我们的胖脯哈，是我们的很重要的一个全身供养的一个很重要的胖脯哈。所以我们建议呢，SOD 加 NMN 哈，PQQ 清晰片、紫檀奇焕活饮、脑力健和益生菌哈，这些都是环环相扣的哈，几乎每一个我们都是围绕着细胞优化在做的哈。那如果你的这个细胞被优化的，你带氧了，你红血球带氧的这个能力增加了啊。我们以前在课程的那个单元课程曾经分享过，一个红血球能够带4个氧分子，你的每一个红血球都长得像包子一样白白胖胖的，那每一个都鼓满的，都带了4个氧分子，那你就不会有这些状况了哈。好，这个是保健。第二个保健的方法呢，我们针对失眠、心悸、易怒还有情绪波动哈，很容易发脾气哈。那这个呢，我们主要的话在生活作息上面呢，你一定要睡足够的时间哈，你一定要睡哈超过7个小时哈，看个人的习惯了。那医学统计是以7个小时为主哈。那日间呢，运动要增加哈，要微量的运动增加。那增加呢，你走路哈，光是走路你就可以增加脑内啡哈。那脑内啡是什么哈？就是我们常听到的多巴胺。那多巴胺呢，它有一个名字叫做快乐因子哈。那多巴胺分泌的时候，你会焦虑的情形会减低啊，这个是你去西药房买都买不到的一个天然止痛剂啊。所以脑内啡你怎样获得？走路就有了哈。你每天晚餐以后走个半小时、15分钟哈，微流汗，你的脑就会产生多巴胺哈，你的心情就自然会好哈，包括这个易怒啊、暴怒的这个情形都会减低哈。那下午3点以前尽量喝完咖啡，以免自律神经哈。乱套哈，啊，还有这个正常的社交活动哈，朋友可以哈，是一个解忧剂哈，朋友哈，跟朋友聊聊天、唱唱歌哈，然后尤其是哈，要有一些动脑的哈事情来做哈，譬如说下围棋啦哈，然后打这个五子棋啦，或是打麻将都可以的哈。那压力的调试哈，主要是要家庭要和谐，所以其他的人，假如家里有更年期的妇女或者是。其他的长辈的话，我们要特别的关心他，让他有讲话的机会。啊，说话倾泻也是一种发泄情绪的方式哈。那我们凯利的产品的调理方式呢，也是以宁心安神哈，跟这个温阳助心气哈，滋养肝肾哈，两个系统哈。所以建议哈，
SOD 加 LMN 好 PQQ 清晰片哈，这个紫檀奇幻火影跟脑力剑哈，因为它易怒哈跟我们的这个脑内啡有很大的关系哈，所以我们脑力剑呢可以透这个有几个的这个都是成分中都是抑制分子哈，那它可以通过血脑屏障哈去营养我们的脑神经细胞哈。那下面有一个注解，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哈。SOD 呢是抗氧化剂，能够帮助粒线体哈快速制造能量，这大家都很清楚了，单元课程里面都有个别介绍哈。那我刚为什么讲那个啊 B 十二哈，这个男力健里面有 B 十二哈，所以如果男力健的 B 十二呢，对抗失智啊，增强这个免疫力啊哈，促进神经细胞再生哈的功能也很好。所以呢，这个呢，这个漏掉一个男力健哈，也可以吃男力健。还有 PQQ 里面镁呢，哈。它可以提高认知的功能和记忆力。那 D3 呢，可以帮助生长激素的分泌哈，稳定免疫系统发炎，还可以预防这个骨质疏松哈。所以哈，一个成分多种效用，所以这个可以大家做一个参考。第三个呢，生殖泌尿系统如果出现问题了怎么办呢？那我们呢都要讲到哈，这个很重要一点哈，女性朋友都要注意哈。我们的私密部位一天其实如果没有其他的问题，因为要除非你那边有伤口要换药哈，不然一天清洗一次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外膜的这个我们外面的这个皮肤是一个保护膜，它是弱酸性的哈。那有些长辈呢，他要去看医生，他觉得不好意思，他先去洗一洗哈，千万不要这样子哈。你先去洗一洗，你去给医生看哈，都看不到你原来的那个症状哈，所以所要治疗的方针也会变得不一样，或许也会影响医师开药哈。所以如果你真的要去看医生，因为那个生殖系统有一些问题的话，千万不要去洗澡哈，你就这样去看就好了。好，医生每天看很多病人，不要觉得不好意思哈。那也不要灌洗，也不要有一种阴道灌洗的剂哈，用那个一个管子状的进去灌洗的，这个也不要灌洗，因为灌洗哈，除非是医师开给你的灌洗剂哈。医生开出来的，不然会影响我们的这个阴道的那个 pH 值，更容易引发感染。然后不要常常使用肥皂，因为肥皂是有弱碱性的，我们那里要维持弱酸性。那如果有分泌物的话，一定要清洗，就用温水。那穿的那个衣服的材质要注意，要通风，不要避免闷热。所以为什么男生没有发明裙子，当然现在社会变得不一样了，以前女生有裙子，其实 老人家我们祖先老祖先的智慧还是很值得采纳的。女生穿裙子其实有时候是为了这个生殖泌尿系统的通风问题，免得生病。那如果真的发炎很严重，我们局部是可以用这个雌激素的药膏，你也不用一下子就去吃这个荷尔蒙。如果医生开荷尔蒙给你，你又不想吃，那你就跟他说，医师有没有这个局部的药膏我先擦擦好吗？如果你先用这样也是可以哈。那饮食方面呢，我们要吃前花青素或花青素的食物。那这个很了不起的，我们的紫檀奇幻火影哈，现在我们也叫它紫炎露哈，蔓越莓、蓝莓、葡萄、枸杞哈、巴西莓，大家看看哈，这个樱桃、石榴、西柚、芦荟，你看这些是排行最多的是蔓越莓。为什么我问你把它画起来？前面四个哈，蔓越莓、蓝莓、葡萄、枸杞，它是含前花青素和花青素最多的食物哈。那我们的紫檀奇里面刚好这个都有，所以是不是得来全不费功夫啊？你要去买蔓越莓、蓝莓、葡萄跟这个每一斤买起来，这些一定各把千块的台币跑不掉，是不是要花个1000块左右？因为这些东西都是比较贵的哈。那它不仅呢可以减少，因为我刚刚讲大肠杆菌是我们身体的四肢杆菌，那它可以减少这个大肠杆菌呢一直包围着这个尿道跟阴道的黏膜，一直扒着它不放，这样就它去躲起来就好了。它是伺机的嘛，它就躲在它该躲的地方的意思哈。所以呢，长期保养的话，所以一定要吃这个益生菌哈。我们凯莉的益生菌是所有女人必备的，不只是更年期的哈。你这个所有你看，我们从口腔开始哈，到这个肛门结束，或者是到阴道的这几个出口，全部覆盖着黏膜。那我们的黏膜最需要的就是益生菌，那个乳酸呢可以让这个益生菌呢增生很多，尤其是呢研究有发现哦，益生菌里面可以产生大量的乳酸和醋酸，那这个乳酸跟醋酸呢可以呢提高淋巴系统这个淋巴细胞的作用，也就是说它的那个淋巴它主要是杀菌的嘛，那你提高淋巴的作用就是它杀菌功能变强了，所以呢我们这个如果有吃益生菌呢，我们在肠胃道还可以合成多种的维他命，也可以瘦身，也可以防止便秘，
啊，那尿道炎跟阴道炎改善，好，如果已经有尿道炎、阴道炎，吃这个益生菌改善会很多。那如果说你吃益生菌，哎，觉得我已经吃了两三个月，怎么还不见效哈？当然不是因为除了时间的因素，你不吃的不够长以外，还有一个因素说，如果你已经吃了两三个月，你觉得效果不是很好，那我建议你啊，要吃之前，我们通常都有说益生菌是空腹吃嘛，那这个是以一般状况而言。但是因为我们虽然有包埋技术，可是有些人特殊体质，他的胃酸就是分泌的很强的强酸哈、哦，那可能益生菌被杀了一些也不一定。所以呢，你最好吃一口饭，或是吃一口早餐，还是你早上有吃蛋的人，你就剥个蛋的蛋白吃一下。你吃一口食物，再来吃益生菌，让食物先去跟胃酸结合，过五分钟你再吃益生菌，你的效果就会改善。好，如果你已经吃很久，但是没有改善，你可以不妨用这个方法。但如果你都饭前吃就很好了，那你就不需要照温迪讲的这个方法哈。那凯利产品的调理方向呢，是疏肝理气哈，滋养这个肾阴的哈，利湿清热止痒哈，因为它会痒嘛，我们就重要在止痒哈。那大家知道，只要有发炎的哈，因为群组里面也常常有人问说什么病要怎么样哈，只要你看它的症状是有发炎的哈，像肺炎不是发炎吗？呼吸道感染感冒是哪里痒嘛，对不对？发炎。只要有发炎的，你一定要给他吃有 SOD 的产品。那什么东西有 SOD？ 好，紫檀奇、益生菌，还有青春丽鳞片都含有 SOD。好，你只要有 SOD， 因为它是亲属自由基的，好，它是天然的抗生素，你可以这样记忆哈。只要有发炎，你就让他吃有 SOD 的这个。那如果要快一点，那最好就是加上 PQQ， 好，跟这个天然的这个抗生素呢，跟我们这个PQQ 呢一起合作哈，因为 PQQ 合作以后呢，它会怎么样？它会在身体里面产生谷胱甘肽，谷胱甘肽就是我们身体里面自然产生的酵素之一。那谷胱甘肽可以刺激身体产生 SOD， 好，我们天然的酵素在身体里面有三种，一个是 SOD， 一个是谷胱甘肽，一个是过氧化氢酶。那你吃 PQQ 可以间接的让身体自己产生 SOD 啊、大家了解吗？所以只要有炎症的人，如果你要他赶快好，你就 SOD。加 NMN 这个青春丽鳞片，加 PQQ 给他吃，好。如果经济条件许可，你把紫檀奇跟益生菌再加上去，他很快哈就会看到效果，而渐渐的是这里面的成分哈。我现在还强调，这是里面的成分哈，因为国家有规定不能讲疗效哈，所以这里面的成分可以让我们在生殖泌尿系统上有很大的改善哈，所以哈建议这样子哈。那我们的紫檀奇焕活饮真的是绝妙的东西哈。那公司因为最近哈这个疯狂哈热卖，所以呢缺货。那但是呢，公司也很贴心哦，都有先寄一盒给曾经订货的人。那如果还没收到哈，请慢慢的等哈，因为也快到了哈，快他先寄一盒给大家哈，让大家不要等太久。那你后面还有一些货还没有到的哈，后续公司会慢慢的补发哈。那公司也很体谅各位，还送了青春丽鳞片或是送了其他的产品哈，真的很棒的一个公司。再来呢，我们如果有关节不舒服的骨骼肌肉的这个问题要怎么保健哈？那这个研究证实啊，这个都是有这个 paper 的报告哈，训练肌肉能够增加骨密度哈，还有尤其是下半身的核心肌肉群，我们刚讲的这个股四头肌啦哈，臀大肌啦，这个哈，还有这个小腿的这个哈，收放的这个也都可以增加哈。那我们通过肌力的增强，就可以减少这个腰酸背痛或强化膝盖的关节。那维生素 D 的摄取要靠照射太阳，但是有些人他因为下雨不能出去，或是他本来行动就有困难，那怎么办？一样也要补充。如果你没有办法天天都日照增加维生素 D 的摄取的话，那你呢就是要补充这个维他命。那我们也要避免一个姿势过久，譬如说打电脑啦，或者坐着太久，容易造成这个脊椎不良的角度。还有蛋白质的摄取要够，因为蛋白质呢哈，摄取够的话，它才能够转换成氨基酸哈，被我们身体的这个利用哈。那我们这个凯利产品的调理呢，就是也是哈，行气活血舒筋哈，那补气养神也是一样，调补肝肾哈。建议脑力健好的使用，然后紫檀奇焕活饮、那益生菌，还有这个青春丽鳞片跟 PQQ 哈的使用哈。那这个 PQQ 呢，其实呢哈，它可以激大家不要忘记哈 ，PQQ 加这个氢气哈，它可以激活我们这个氧化损伤枢纽 NRF2 哈。那通过血脑屏障以后，它这个激活 NRF2 以后呢，增加你的抵抗力了哈，也可以强化你的肌肉的这个能力哈，强化肌肉的这个
这个强化肌肉的强化这个腿部的肌肉群哈、啊。那尤其是呢，它刺激谷胱甘肽产生酵素系统以后呢，它就会促进氨基酸的吸收。那各位知道，氨基酸是蛋白质分解后的最后的产物。那我们肌肉最希望氨基酸，所以呢，啊，这个 PQQ 啊，也不要忘了它的重要性哈。哎，看这个哈，皮肤老化哈，皮肤老化也是更年期很长期的一个从头到开始都要保养的。那知道我们的这个青春逆鳞片嘛，抗光化、抗老化哈，这个抗氧化，所以一定要吃这一个哈。那所以呢，啊，睡眠呢？一定要足够才能够帮助皮肤代谢。那晚上11点之前，尤其是更年期的人就一定要就寝哈，因为这个中医师有提到哈，这个胆经循行了，在11点到1点的时间哈，一定会胆经循行哈。那胆经是排毒的系统哈，所以呢，你要避免老人斑啊，避免你的这个皮肤生锈呢，你第二天还有要好体力呢，你就要晚上11点之前就要赶快就寝哈。那饮食减少哈，减少这个避免这个烤炸辣哈，对对的刺激哈。那这里讲到饮食清淡少调味哈，所谓的饮食清淡哈，大家不要误会哦。很多人哈有一个错误的观念，想说你年纪大了，你跟妈妈讲说，妈妈你年纪大了不要吃这么咸哈，我这个炒这个菜少放一点盐，不是这样的哈。清淡的意思是维持它原来的口味就好，好，比如他吃煮这一锅汤本来就是放一锅一锅，你跟他从小一起长大嘛，你知道他年轻的时候口味这样就好了，不要再加重。所谓的清淡不是说本来放一勺盐把它变一半，不是哦，因为老年人的味觉他本来已经减低了，你再让他吃那个不甜不咸的，他根本就吃不下，营养也吸收不到，他就干脆不吃，你不在的时候他就偷吃罐头，好，这个是恶性循环哦。很多人到这个门诊来或是到医院来会有这种说，我已经让他吃清淡了，我都问说你怎么让他吃清淡，他说我就少放盐，不行少放盐，他平常放什么就放什么。所谓的清淡是不加盐，不再增加量，好，各位好，刚好趁这个机会跟大家讲一下哈，不要再增加量，少给他吃这个罐头的，这样子好才是对的哈。还有家里面偶尔炒一下哈，洋葱炒蛋哈，小黄瓜，这个都可以对老年人抗氧化哈。那配合这个白蛋啊，白煮蛋啊，或者是哈这个这个什么番茄炒蛋哈，这个老年人最好，然后还有维他命 C 的这个摄取，就可以帮助那个胶原蛋白合成哈，减少他皮肤老化，这个同时也可以减少他的这个关节哈这个退化的情形。那凯丽的这个产品呢，也是调补气血及肝肾哈，行气活血，恢复皮肤的张力哈，所以我们建议就是 SOD NMN 哈 PQQ 清肌片、紫檀奇幻活益生菌哈，这个都可以。再来心血管的问题啊，这个是也很重要的哈，就是常常就是讲说这个心血管一走就一下子的时间而已，所以有这我们有护心十大招哈，戒烟哈，避免酗酒，规律运动，然后这个控制体重哈，还有多吃纤维质多的食物哈，青菜水果谷类哈，那低油饮食，少刺激性的，那每天都要有吃到蔬果哈，每天都要吃到蔬果哈，尤其是现在大白菜或是包菜啊，包菜就是我们的高丽菜嘛哈，很盛产哈，这些都是很营养又纤维质多的哈。少吃盐哈，所以这里的少吃盐也是一样，不要加重哈，不要加重盐，跟他平常口味一样就好了，不是把它减量哈。那多吃鱼保护心脏哈啊，因为这个有 DHA 跟，所以吃鱼可以保护心脏，然后保持这个愉快的心情，不要经常生气哈跟压力哈。还有规律的生活哈，最好就是让自己的作息正常，避免熬夜哈。啊，那个有好的这个睡眠品质的哈，这个心脏血管的问题哈就会大大减半哈。那也有持续的运动，所以右边这个图里面哈，在关于心脏血管问题里面，他把这个预防心血管疾病里面的这个持续的运动呢，把它写出来哈。持续的运动你可以产生脑内啡啊，避免他这个暴躁的脾气哈。有的时候妈妈更年期会骂这个骂那个哈，那骂你的时候你就去骂小孩。那你骂小孩的时候，小孩就去踢狗，他狗就被搞啊，猫就被小孩打，所以全家都乱成一团哈。所以妈妈的脾气哈，对整个家庭的这个气氛来影响很大哈。那凯丽产品的调理方面呢，我们也是啊，调补气血及肝肾哈，行气活气哈，保护这个心脏。那建议就是青春逆鳞片哈 ，PQQ 清肌片、紫檀奇幻活饮和益生菌哈。那尤其是哈，我们的这个成分里面的虾红素哈，它有很好的抗氧化的效果。
那这个虾红素呢，它能够调节我们身体的一个受体哈，这个 PPAR 这个 alpha 的这个受体，这个受体呢，它可以降低脂肪的这个累积哈，具有调节调控脂肪的效果，甚至有研究哈，服用虾红素能够降低三酸甘油脂哈，提高这个好的胆固醇的这个密度哈，降低坏的哈，所以这样就如果提高好的，降低坏的就可以啊预防心血管啊疾病哈。所以呢，我们这个紫檀棋里面有虾红素，另外一个这个 EGCG 也可以哈，因为这个写不下了哈，就告诉各位 EGCG 它也其实有预防心血管疾病，也有预防这个关节的疾病哈，所以这个都可以哈，我们成分里面有这个因子可以预防哈。至于哈这个肥胖，就是更年期的人几乎都会胖嘛哈。那这个除了这个清淡少油少盐，就不要加重盐哈，摄取这个纤维质足够有饱足感以外呢，我们凯丽的产品调节方向就是主要是调整它的代谢，让它排便通畅哈，因为你排便不通畅的话，你也会累积多余的宿便，然后增加这个毒素的吸收哈，那这是恶性肥胖，如果你是因为宿便肥胖是属于恶性肥胖哈，而且还会水肿哈，那我们就是脑力健啊，紫檀棋换回饮啊，这个益生菌青春丽鳞片 PQQ 和南丽健，刚刚有讲到南丽健里面，尤其是南丽健里面的南非醉茄跟这个胡椒碱，这两个东西呢可以消除脂肪，这是尤其是胡椒碱，它是有研究报告，它的减脂功能相当好。那为什么减脂，为什么南丽健做给男生吃后它会出现肌肉脂肪减少，大家就知道了吧，就知道南丽健它的效果，而且它还有这个锌原子，锌还可以增强骨质的这个吸收，还有这个铬，这个铬呢它可以提高胰岛素的敏感度，那胰岛素的敏感度够的时候，你的糖分代谢就会正常，糖分代谢正常呢，你就不会产生肝的毛病，它就可以这个活肝活络肝经这个南丽健是非常的好一个，加上它有冬虫夏草，本来就对女性就是一种滋补。那尤其是我们单元课程里面提到2016年的时候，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营养局有讲说冬虫夏草有含有砷，有没有重金属砷，一般的冬虫夏草含有砷，不能随便添加在保健食品里面，所以他们那个时候所有的保健食品假如有添加冬虫夏草全部都被移除，不能在台面上卖。那为什么我们凯丽的冬虫夏草可以卖？因为我们早就把这个因子给拿掉，而且还拿到国际认证，所以冬虫夏草不能随便乱买哈。各位不要想说妈妈年纪大了，我们冬虫夏草去来西药房抓几把给它补一补哈，炖个东西不好哈，因为它在制作的过程当中它会含有砷哈，有时候你吃进去的不是补药，你是给妈妈吃的毒药，你都不知道哈，所以这是因为我们不了解产生的一个错觉的判断哈，所以最好的就是吃有认证的保健品哈。好，再来这个思义哈，这个最后一个的这个保健哈，怎么保健哈？我们健康的身体和健康的大脑必须要齐头并进。如果说你的健康的身体没有健康的大脑，傻傻的，那就傻大个一个，这样子生活的还没有意义哈，家人也会很辛苦哈。所以呢，研究有显示，如果补充足够的营养呢，合并精神的社交，加上身体的有运动，这种持续的下去呢，我们大脑健康哈就会比较也对大脑健康有帮助。那这有16个方法哈，帮助我们大脑健康哈。每天睡足这个7小时才能够清除脑部的废物。好，那最近有一个研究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呢，我们脑脊髓液，你熟睡的时候，我们脑部的脑脊髓液它是会到这个脊髓的嘛，它是一个干道连接下来。你睡着的时候，这个脑脊髓液会回冲去脑部，把你的这个不好的坏的物质，那个老废角质去给它清除掉。但是你一定要睡足7个小时才能够清除这个废物。所以为什么这个雷根跟这个柴切尔夫人他们失智了，因为他们废物都没被清出来，他们都没有办法熟睡嘛。再来每年体检，然后经常阅读思考，常常用脑就对了，让你的脑细胞运转。然后护理好口腔，为什么护理好口腔跟失智症有关系？因为口腔靠近脑部，那口腔如果说有不好的细菌的话，它穿透过去的最接近的就是脑部，所以护理好口腔可以减少失智症。这个大家都要注意，每天晚上睡觉前都要刷牙刷干净。那个如果说是有全口假牙的老人，最好也是有能够帮他一个礼拜清洁一次，有那种清洁的那个在很多的药妆店都可以买到，放进去发泡让他清洁那个假牙那处理好压抑的问题家里的气氛要和谐，然后每天少量的咖啡、绿茶、巧克力，这个都可以保护大脑还有呢吃抗氧化物的食物那维生素 B 群 D 都可以改善，还有这个大豆异黄酮，还有规律的运动一直都提到运动，所以运动真的是很重要，对各个系统都很重要那
正念的运动像打太极拳啊，帮助记忆哈、啊，还有每天晚上可以喝 30cc 的红酒哈、啊，帮助大脑维持健康。再来戒烟哈、啊，烟是一种毒素哈、啊，所以它对大脑来讲是很大的伤害。还有呢，刺激性的这个精神刺激的活动，像打麻将就是一个很好的精神刺激运动哈、啊。辩论呐、啊、哈、啊，辩论社老人辩论啊，唱歌啦、啊、哈、啊，看那个歌词，它也是一种刺激性的运动哈、啊。还有跟哈、啊、这个。合得来的朋友一起去社交活动，哈，对大脑哈有挑战跟创造性，哈，啊，最后都不行的话，那我们就接触这个荷尔蒙的疗法，哈。但是呢，我们凯利产品呢，它可以行气活血，哈，补气养神，哈，调补肝肾脑，哈。所以呢，脑力健是首选，一定要吃，哈。紫檀奇幻火饮，哈，益生菌，哈，青春逆鳞片 PQQ 男力健，等于我们七管的产品全部都对我们失忆的，光对老年性失忆有退化性的失忆哦。假如他有其混合其他的疾病的话，我们就不在这范围内，当然是还要再配合医师哈，因为我们一直讲我们的产品不具疗效，我们这是针对老化的现象哈，所以这个老年人到最后，我们大脑的这个司令部如果失智了哈，那个人生就黑白了，所以这七。像产品对于我们的脑的帮助都很好哈。好，再来最后一个这个倒数第二个议题，就是雌激素如果广泛缺乏的话，你看脑部、眼睛、关节、皮肤哈、血管哈、生殖泌尿道哈、这个牙齿、心肌、泌尿道重复感染哈，或者泌尿道萎缩哈、骨质流失哈、骨折等等哈，有这么多的这个哈、这个广泛性的问题哈。那这个的各个问题呢，我们刚刚在前面已经介绍过了哈，所以这个。后来没写完哈，这个就各个这个像脑部要吃什么啦，眼睛要吃什么，刚刚都有讲到哈，等一下大家可以再回顾一下，给大家参考哈。再来呢，广泛系统的这个症状呢，我们从神经系统到骨骼系统全部都会有哈，神经啊、血管、内分泌哈、泌尿道哈、骨骼哈，这个给大家参考哈。刚刚已经提到，我就不再讲了哈。好，那最后一个单元就是说，我们只要养成这十个习惯，我们的荷尔蒙会源源不绝哈，打败这些适应的这个。适应不正的这不好的这个症状哈，像我们第一个要补充深色蔬菜哈，如果你平常吃饭的时候呢，很少买这个哈深色蔬菜哈，建议就是买一个茄子哈，这个小番茄哈，还有现在有紫色的莴苣有没有？这个还有那个红色的青椒哈，像那个什么红椒、青椒、黄椒这个哈，对我们的这个深色蔬菜，对我们的这个里面的营养素啊，都比一般的那个白色的蔬菜好多哈。还有适量的补充这个植物性的雌激素哈，像大豆异黄酮啊，豆浆，像更年期的妇女哈，是建议每天喝一杯低糖的豆浆哈，这很好的。那脚底都不行的话，那你就吃紫檀奇幻火饮哈，这最快哈。那再来就是荷尔蒙疗法哈，刚有讲过，最好不要超过5年哈，因为比较容易癌变哈，这是据统计哈。再来就是不要随便乱减肥哈。要你减肥的话，也要让他有吃饭的时间呢。细胞一直都没有吃饭哈，然后他会变成就是内分泌它的敏感度不够。那你不分泌内分泌的话，又介入又到了更年期，那的状况会更严重哈，各个系统的状况哈，不舒服的状况越严重。那再来就是减少用塑胶袋哈，这个塑胶的东西少用。假如没有办法，那你也要吃保健品来排毒哈。排排放放是一定要的，因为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我们会吃到什么东西哈，尤其是现在疫情的状况之下哈。再来就是要保护好肝，因为我们的卵巢已经退化了，那我们要保护好肝跟肾，好，这两个东这个两个一定要保护好，因为肝可以帮你排毒，好，肾也可以有分泌激素哈，也有部分的激素是从那边分泌的，所以一定要保护好肝肾哈。再来就是正确的舒压哈。有一个对象哈，家人有个对象可以让他倾听，或者是说有好的朋友可以去社交活动，再来适度的瑜伽伸展哈，然后睡眠哈，你看这个睡眠一直在提到，好，再来这个有几个哈，这个中医提供的一个按穴位的地方哈，泉涌穴啦，好，肾关穴哈，气海穴哈，关元穴哈，这个哈全部都可以好帮助我们呢，达到这个补按这个穴位的这个习惯哈，好。补按穴位呢，可以分泌荷尔蒙，好，让我们打败不适的症状，好，这个提供参考。好，那最后呢，这个更年期呢，我们属于亚健康状态，那凯利的产品其实全套都可以使用，好，在没有其他疾病的状况之下，只是老化，我们全套产品都可以使用。假如你有疾病，当然还要配合疾病。那我们说过了，我们凯利的产品最适合的是亚健康人群，那更年期就是一种亚健康状态，那做日常的保养让更年期更慢靠近，即使靠近了
也悄悄的不知不觉的离开，这是最好的。那这是每个女生都要经过的过程，那我们唯有好好爱自己，活出健康美丽才是最重要的。那我再一次提到，我本公司的产品不含疗效，仅提供营养补充，我们是绕着细胞优化的这个原理在做所有的产品，如果有患病就一定要就医。那最后如果你还没有入手，选择我们凯莉的产品来保养，要赶快入手。因为这两天呢，公司为了体会我们所有的会员呢，又把这个母亲节的活动套组延长到今天，北京时间的下午2:59非常棒又买产品还可以送这个青春逆鳞片还可以送这个 PQQ 清气水，还可以送男力健假如你还没有使用男力健，每天要不要像温迪这样吃一颗你可以自己做决定这个对我的帮助很大我这样吃着也吃了5个月了我前几天跟我的推荐人见面，他说你怎么瘦了他说你怎么瘦了，你怎么比去年瘦其实我体重没有变，但是我的身形改变了因为他会把你的这个肌肉的蛋白质抓住嘛所以男生为什么要一天吃4颗，他就是男性的魅力都出来了。那我们女性需不需要男性荷尔蒙？需要，我们的卵巢也会分泌男性荷尔蒙那男性荷尔蒙也是会调节我们心脏的这个跳动和我们心脏的规律的功能。那你现在卵巢不堪用了，退化了嘛，那你男性荷尔蒙是不是没有了？那你是不是要补充一点？那相同的，男生身上有没有女性荷尔蒙？也有的男生也有温柔的一面的男生也要有温柔这一面的时候，是谁在帮忙的？就是他的女性荷尔蒙在帮忙的。所以人类他是很健康过于不及都是病假如你还没有入手强力建议这个凯莉的产品适合你最好的选择我们有全球的这么认证这么多这是我一年以来觉得说完全没有后悔选对了一个最好的，不然你市面上你找不到像凯莉这么优质的产品好祝大家身体健康，也祝全天下的母亲永远有一个青春逆龄的这个脸和身体这是我今天的分享，谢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温迪老师带给我们全面而专业的演讲，我本人也受益匪浅。好的，谢谢大家的耐心聆听，我们下期节目再会。